不知道我是冷场王吗？对，咱们把关注点一点 OK。 接下来再给大家跳一个舞，跳一个还是来一个温柔一点的吧。我这么胖，要是来个快的估计 我受不了。哎，不小心走了个曲，好尴尬。来个我造型整一下，等我。谢谢礼物啊，谢谢哥哥们的礼物，谢谢你们给我送了这么多大嘴巴子。然后喜欢我的，点一下我的关注哦。我是一个啥才艺都是个半吊子的主播。就是啥也来一点，也唱歌，也喊麦。也跳舞，然后什么都是半吊子。但我以前其实是个颜值主播，后来就发现快饿死了，然后就还是做才艺主播吧。然后喜欢我的宝宝啊，还是不要忘记点一下
这个直播室通知，来，让我们一起来动动手，动动你们的小手，把直播室通知往上勾一勾啦！欢迎所有亲爱的哥哥们。再动一动，感谢所有哥哥的点心啊，然后把这个直播室通知完了再勾一勾，谢谢支持，对，谢谢你们的关注啊，再往上点一点啦，然后一会儿呢我也是会回去直播间的，有多少想跟我回家的人我们一起回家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太不给面子了，一点都不好玩，一点面子都不给我，真的太打脸了，打脸太打脸啊，然后我们下一档主播呢也已经来到了现场，咱们可以点一下他的关注，布林还有清晨又见，然后可以选择关注他们。唉，我好热，我好贼，太热了。太热了，谢谢路过哥的礼物，谢谢元哥的礼物，感谢大家的礼物啊，谢谢你们这么多的大嘴巴子，谢谢。然后还有这个最后的四分钟不到的时间里，我真的好热，你们知道那种感觉吗？就是
就是 Z 的不行了。OK， 还是啊，手机用户 ，iPad 用户，我手指上面有一个黄色的爱心，里面有一个加号，我们点一下。然后电脑呢 ，PC 端用户，右下角有一个直播时通知你。在前面那个框框里面打勾，然后再帮我最后把小星星点一点好吗？混血吗？对，我是江南混江北。好多人都说我有点那个卖羊肉串的那种，我已经习惯了。对，然后我们香港主播布林呢已经来了现场，麦序上的主播咱们把那个关注给他们点上好吗？哎，右键关注他们就可以啦。然后还有最后的两分半多钟的时间，咱们再把这个直播室通知网上再走走行不行？不要这么不给面子好吗？把这个直播室通知网上勾一勾啊，关注最麻烦，点一下就行了，真的是不费你多少时间了，谢谢大家的关注，谢谢三哥。666666666666 OK， 谢谢大家关注啊，好，还有点时间呢，我可能跳一半可能要摔下去，完了之后呢请大家不要离开992。下一道下方主播布林呢会给大家带来精彩的表演。Good， 有个背影吧，别闹啊。